一生要走多远的路程，经过多少年才能走到终点，梦想需要多久的时间，多少血和泪才能慢慢实现，天地间任我展翅高飞，谁说那是天真的雨，写下灿烂的诗篇，不管有多么疲倦，朝来朝往世界多变迁，迎接光辉岁月，为他一生奉献。一生要走多远的路程，经过多少年能走到终点，梦想需要多久的时间，多少血和泪才能慢慢实现，天地间任我展翅高飞，谁说那是天真的雨，写下灿烂的诗篇，不管有多么疲倦，朝来朝往世界多变迁，迎接光辉岁月，为他一生奉献。好了，各位小伙伴们大家好，我是本田老刘，今天给上海粉丝安排一台啊九代雅阁2.0的，准备一下底盘。然后我们这个上海粉丝啊，用上海话给大家打个招呼来。各位粉丝好。上海话啊，各位粉丝好。啊，我们这个刚刚到这里啊，这台车呢在上海已经检查过的啊，已经检查过的。然后我们来看一下这台车上有哪些问题。这个车呢开了很多年了，但是公里数不高啊。损坏的地方呢也不多啊，就两个点啊，大家看一下啊，就是我们一直倡导的啊，刚换这个胶套啊，很清楚啊，套子已经漏油了啊，这边那个虽然没有漏油啊，但是已经开裂了啊，然后还有这个地方啊，这个地方漏油有比较严重啊，有没有小伙伴啊，了解一下这个油到底是哪里漏出来的？这个是传动轴是不是？有没有人知道这个油哪里来的？这么多啊，这油哪里来的啊？很多人都不知道啊。然后我们再看一下这边，一样的啊，这个套子已经漏油，漏的是一塌糊涂，油呢已经基本上漏光了。再漏一段时间，这个球头啊，神仙也救不了啊，必须换总成。这边呢也裂得很严重。那么就这几个小问题，这几个小问题呢，我们这个粉丝在上海报价是多少？6000，一共6500，然后打完折是5000。就是在上海啊，就这几个小问题，报价是6500，但是充会员啊，可打完折是5000。大家觉得这5000块钱贵不贵啊？啊，那么老刘在这里给大家报个价啊，这四个球头啊，我们换胶套啊，换下来应该在500不到啊，500块钱不到一点。啊，就这么便宜，换总成那肯定很贵啊。还有这个地方漏油啊，一般人不知道，这里面是一个过桥轴承啊，里面有油封有轴承，这里面怎么会有油呢？很多人想不通啊，想不通，绝对想不通。很多人以为是轴承漏下来的，是不是？这个是传动轴，这个是内丘龙，内丘龙上面干干的，一点油没有啊。在这里我告诉你们啊，其实这里面有个秘密啊。在这个内丘龙里面呢，它有个堵头啊，堵头呢是在这个插在这个半轴上面的啊，那个堵头呢密封不好，这个油就漏到轴承里啊，顺着轴承就下来了啊，一般人真不知道啊。那么我们这台车呢
争取在几百块钱给他搞定啊，1000块钱以内给他搞定啊，大家觉得这个价格合不合适啊？最后呢，希望本田开本人呢关注一下本田老刘啊，很多人在说找不到我，找不到我，找我的途径有很多种啊，其中看视频也能找得到我，然后老刘在江苏无锡啊，本田4S店啊也能找得到，很多人都能找得到。